你别说，我现在多少还有一点小紧张。此处啊要特别鸣谢密妍希和我联系的那个东北的姐姐。前几天不是在外面玩吗？被晒得特别的黑，然后那个姐姐专门给我寄了几盒那个美白淡斑面膜来修复我被晒黑的皮肤。如果你暑假期间出去玩了啊，被晒黑了或者有斑斑点点的啊，那个可以淡化你的色素啊，很有效果。所以我现在赶快修复起来。相当的舒服啊！这次出来玩，你看，除了正常的晒啊，还有就是风吹的特别厉害，因为我骑摩托车嘛，一直对着吹，一直对着吹。你看，这种必须要补充胶原，不，那个是烧烤，胶原。密妍希的牛奶蛋白次泡胶原蛋白棒。哦，也是这种，里面是胶原蛋白，这个随时用盒带都还是很方便啊。现在还是在甘肃的陇南，然后等会儿吃个早饭，回家。今天能到家。这个和那个补水的不一样，这个滑滑的，感觉不同啊，用一下。好多人在问我涂在眼睛下面这个是什么东西？是这样的，这个是淡化黑眼圈的，这个是眼部精油。因为我的黑眼圈和眼袋本来就特别的严重，再加上长期休息不好，所以一直在用博雅兰迪的眼部精油，橱窗里面有需要的自己去看就行了啊。它是滚珠设计的，特别好用。然后各位比较懒的男生啊、女生都可以，其实比较懒的就用这个直接擦就可以了啊。我的话一般来说是厚涂薄涂几大层啊，毕竟天天要拍视频给你们看啊，如果太那个皮肤状态不好的话，我自己就不想拍，所以平时还是很注重保养的啦。那个前几天的视频里面也看了，老蒋晒成什么样子，我晒成什么样子啊？我还比他晒得更多，你就知道这个防晒到底有没有效果了，懂吧？在海拔比较高的高原上啊，紫外线特别的强，再好的防护产品，它也只能尽最大的努力给你做好防护。如果你想彻底的防晒，最好就是待在家里，待在车里，或者是就用那个头巾把脸遮起来，戴个墨镜，能够全户的给你遮住，那个才是最好的。因为当地人都这样做啊。我们游客过来肯定要拍照啊，要录像，要记录我们美好生活，就很难免的会被晒伤晒黑。出来旅游多带点产品是没有毛病的啊。女生为什么不容易被晒黑呢？因为她糊得比较厚，男生还是要注重的，不然的话晒的会晒伤，它都不是晒黑那么简单，懂吗？到了甘肃和四川交界这里，就明显能感觉到啊，气温在上涨，已经热起来了。现在就是短袖和短裤就完全足够。刚刚看了天气预报，说今天可能还有雨。洗过的啊，开水烫过的啊，放心使用啊。我就知道很多人他关心我啊，这个不能用，那个不能用，可以用啊，只要你洗干净了，开水消毒烫过。你别说，这杯子还挺有个性啊，看起来有点像一个马桶。哎呀，舒服！这个咖啡啊，真的能续命啊，我觉得。现在呢，就是等这个面泡好，然后吃了就直接出发。因为昨天睡得特晚啊，剪了很多视频，都还没睡好，我感觉我还能再睡半小时，然后要骑5个多6个小时，因为有480多公里啊。
这次出来咖啡是代购了的啊，再来一杯。咖啡浓缩液主打的就是一个方便。好辣好辣，得吃哎，得吃哎。好香啊我哎。烫。好吃。哇，这个汤无敌了！哇，好香，好香，好香！搞定。吃饱喝足啊，出发！这次出来玩啊，很多粉丝在评论区在私信给我说啊，就是说想要认识一下，想要就是说请我吃个饭，或者是想要见一面。说实话，我发视频都是发的2天前的，因为我需要拍摄后还要剪辑嘛，还要去弄这些东西。你们看到的时候，其实已经过了2天了，我已经离开了就是发视频的那个地方了，所以没有办法。但是真的很感谢，我能感觉到你们的热情啊，还有就是在路上遇到了很多粉丝，有合影的，还有像茶卡盐湖还有来帮忙的，真的非常感谢，真的非常感谢。四川这边真的是太热了，这种闷热让人特别的难受。上面是缺氧，现在是热的让人很闷，感觉比上面还要难以呼吸呀。但是快了，还有最后的100多公里，喝个水，继续。到家了，到家了，家里的路还是这么的陡啊！哎呀，我的老天爷！安全到达呀！哇塞，真的是热到起飞呀！你看。但是我现在只担心一个事儿啊，只担心一个事儿。快点，快点，快点！我现在紧张得很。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这个真的太香了，然后有这个味道的话，基本上闻不出家里会不会有那个。你别说，我现在多少还有一点小紧张。噔，冰箱没有坏呀，冰箱没有坏。庆祝一下啊，安全到家。啊！没有什么事情能比打开冰箱那一刻还有电更开心啊！有些痛苦只有经历过的人他才明白，对吧？今天的视频就先给你们拍到这里了，主要是几千公里跑完啊，安全到家了，安全到家了，还有很多东西要收拾呢。祝你们天天开心，天天快乐，拜拜。